生来就是为了征服这片雪山的，凭我天生有火种，从来不回头。好吧，也许偶尔也可以例外一次。切，但那也不会阻挡我前行。可不知道为什么，那唯一一次没忍住的回头，好像让我离雪山更近了一些。我第一次看见了风的轨迹，听见了雪落下的声音。雪板切在雪面的触感，就像在皮肤上一样清晰。原来，当我除了征服，也学会热爱时，我才真正走进了雪山。这片雪山拥抱着我，我听见它的心跳和呼吸。曾经的欢呼又在耳边响起，而这一次，我也想为你欢呼一次。